介绍一个免费的去水印的工具，它还能够去修复图片的瑕疵。来打开网站啊，我们首次呢是需要有一个模型文件，他们要去来搞下载的啊。在网站里面会有些样例的图片，我们可以来看一下。就比方说是我们要把图里面的这张车给它去修复的话，我们需要有一个下载个模型啊。这个模型的话呢是他们的原文件。它的网站呢会有个过程，这过程一般是看电脑的配置啊。我们高清的修复之后呢，会是这样子的，可以有个原图，我们来去对比一下啊，还是很清晰的。但它的后面会有点问题哈，后面的这条高速线，包括是它的车轮就太模糊了，估计是它的模型的问题。开始个我们新的项目，这双鞋，我们如果是要去除掉哪块的 logo， 或者是我们要去抹图的话，怎么来搞呢？就在这儿会有一个，你选一张图就好了。我们要把这块的红线给它抹掉，这就 OK 了，可以去抹掉的。我们再去试一张图啊，比方说是我们要把这里面的一支笔，我们给它去掉一下。OK 了，能不能去掉了？这工具呢，它是完全免费开源的一个东西啊。你们感兴趣的话呢，看着会有一个 GitHub 的网站，你们来做部署一下，然后呢，你们来研究研究，这都是没有问题的。还有个工具呢，是我这边很常用的，我能够去水印的工具，就是我们的 Canva 啊。我买的是国际版的，它应该是8块钱。我们来测试一下，就比方说是我们刚才的这张图，给它拷进去。拷进去之后呢，它的左上角会有个编辑图片，会有个叫魔力橡皮擦，这里面我们能擦掉的是有点卡，就包括是像它里面的 logo， 它也是可以能去除的。去除以后的样子还是可以的，会有点小问题啊，我认为是可以接受的，包括是刚才的这里面的东西，再来一下就好了。就包括是我们来搞抠图的话，这张图我们要给它换成白底的，就在这儿会有一个抠图工具，这就是白色的。这 Canva 呢是我这边和我的团队很常用的一个我们搞作图的工具啊。它里面呢会有好多的素材，就是包括是我们的文字，这都会有啊。我个人呢还是很喜欢来用 Canva 的，很方便的一个工具啊。好了 ，OK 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